下一款产品的创造者旨在提供无忧的生活。这款智能围栏不仅能向您的智能手机发送警报，还能同时启动警报器。朋友们会将持续3秒钟以上的接触或任何试图篡改、切割或伤害电线的行为视为潜在的犯罪活动。它的另一个优点是成本效益高，因为它的能耗相当于一个40瓦的灯泡。它非常有效，即使在工业和军事环境中也建议使用。